从沉默到理解，学会情感识别。有一天，妻子看见先生进门后满脸疲惫，问了句：今天还好吗？他只简短回了句：还行。然后躲进书房，门一关就是一整晚。他心里咕哝：又怎么样了？难道我连一句关心也不行吗？他心里呐喊：我已经够烦了，还要解释给你听。这不是冷战，也不是不爱了，这是情感无法被说出，无法被读懂。看似平静的婚姻，其实正被一种无声的情绪蚕食中。真正的问题不是情绪太多，而是看不懂。在婚姻咨商中，最常听见的一句话就是：我们现在连吵架都不吵了。别误会，这不是和平，这是情感关系进入冬眠状态。没有争执不代表有了解，没有情绪不代表没问题。最可怕的其实是你根本不知道对方正在经历什么情绪。什么是情感识别？为什么它重要的不得了？简单说，情感识别就是我知道自己在感受什么，也能听懂你在感受什么。想象一下，你收到一封用密码写的信，它里面充满重要讯息，但你根本看不懂，那你就只能放在那里任它发霉。婚姻中的情绪如果无法被理解，就是那封无解的密码信。时间久了，它不是消失，而是变成冰冷、堆叠，甚至爆炸。现代夫妻的情绪无感症，不是不爱，而是不知道怎么感觉。Eric 是个典型的好老公，负责任、有担当，但内向寡言。每次妻子问他：你怎么不说话？他总是说：我没事。实际上他有事，只是不知道该怎么说，从哪里说，甚至不知道那股沉闷叫做情绪。你可能会惊讶，很多成年人没有学会分辨自己的情绪，不是因为他们冷淡，而是因为从小就被训练，忍耐才是美德，难过就去睡觉，男儿有泪不轻弹。于是当他们长大成了丈夫、妻子、父母，他们带着一套情绪压抑的文化进入婚姻，然后就沉默了。情绪不是洪水猛兽，而是爱的导航系统。我们大多数人以为情绪是不理性的敌人，要控制，要忍住，要压抑。但其实情绪是你内在的导航，它在告诉你：我渴望被爱，所以我感到孤单；我希望被理解，所以我生气；我觉得自己不够好，所以我退缩；我需要安全感，所以我焦虑。而当你听懂了自己的情绪，也才有机会听懂别人的。婚姻里最常被误解的几种情绪：一、生气其实是受伤，他对你大声吼叫，不是他恨你，而是他在害怕失去被尊重的感觉。他对你冷言冷语，不是他无情，而是他觉得你不在乎他的需要。二、冷漠其实是无力。当一个人开始退缩，装没事，不想讲话，多半不是因为他不关心，而是他已经累到不知道怎么再努力。三、情绪化其实是过度压抑后的爆炸。当一个人突然情绪崩溃，很可能是他已经忍很久，而你从没听见他心里的声音。为什么我读不懂对方的情绪？因为你也不太认识自己的。我们多数人其实不是不在乎，而是从没被教过如何命名情绪。你问一个人，你现在的情绪是什么？
10个人9个会说我不知道就很闷很烦，但烦背后可能是焦虑，我害怕出错，愤怒，我觉得被忽略，自责，我没做好，委屈，我不被理解。当你学会命名，才能开始理解，理解了就能沟通。Helen 和 Kevin 结婚10年，感情早已没了激情，但他仍期待些许温度。有一天，他难得鼓起勇气说：你可不可以多关心我一点？ Kevin 却回：我每天工作这么辛苦，还要我怎样？他觉得被拒绝，忍不住哭了。他却说：你为什么又这样？情绪这么多。几周后，他们参加了一场情绪沟通的婚姻讲座。讲师说，每一次情绪出现，都是内心发出的求救信号。那一刻 Kevin 才恍然大悟，原来 Helen 不是在控诉他，而是在呼唤他。他第一次说出口，你难过是因为觉得我不在你身边吗？他点头流泪，他抱住他，没有再说话。但那天晚上，他们的沉默不再是隔阂，而是理解。从沉默到理解的桥梁叫做情感共鸣。你不必成为心理学家，但你可以成为一个会读心的伴侣。所谓读心，不是神通，而是共鸣。当对方说我很累，你不只是回那你去睡一下，而是懂得回今天真的让你很辛苦吧。当他沉默不语，你不只是说又怎样了，而是试着猜，是不是觉得我没注意到你的感受？这些不是花言巧语，而是感受被看见的温柔。理解是亲密的第一步。你想修复婚姻吗？那就从学会听见未说出口的情绪开始。当他沉默时，问你现在的感觉是什么？当他生气时，想他是不是觉得自己不被重视？当你自己想逃避时，诚实说我不知道怎么面对，但我想努力理解你。情绪从来不是阻碍亲密的墙，而是连结心灵的桥。结语，有一种沟通是无声的，有一种理解是从眼神开始的。婚姻不只是2个人住在同一屋檐下，而是2颗心学会彼此看懂，彼此靠近，学会情感识别，就是让你的婚姻从你不懂我走向你看见我。当你能说出自己的心，也能听懂对方的痛，沉默就不再是冷漠，而是理解的空间。亲爱的，让我们一起学会说话，但更重要的是学会看懂彼此心里的话。